醒了。我都怕你睡傻了。真睡傻了？哎呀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睡傻了怎么办呀？啊？哎呀，林阳，你知道自己喝了多少酒吗？40多度的酒，你喝了快2瓶，我给你灌了3次解酒药呢。解酒药这东西，事后灌好像也没什么用。我知道，你这不是没有办法了吗？3次解酒药你也全吐了，只能一次次给你灌水了。为什么喝那么多呀？算是伤心酒吧。见到了好多过去的人，想起了很多过去的事。我爸说过，喜酒不醉人。叔叔说的对，但是伤心酒也不能总喝。昨天的事情该忍就忍，毫无用处。那你现在算是想开了？啊，想开了。你还记不记得你自己洗过澡呀？记得一些。那你记得吃了面吗？我还吃了面。那你记不记得我们干了什么？我们干了什么吗？没有，没有，不是。说说看，想听。我说着玩的，我说着玩的，真的。我知道。今天周几？周日了，中午了。比赛结束了。嗯。亚军输给了刘熙然。下次赢回来。
休息一下，一会儿带你去看日出。看日出？现在是中午，看什么日出啊？不在这里看，我们去一个海岛。啊？你这是认真的？当然，比赛前我就已经订好了。不是，你怎么有我护照号的呢？跟小天要的。去收拾一下，拿点衣服就行了，不用带箱子。需要的东西我都已经准备好了。他们说，如果看到最美的落日和星辰，记忆里要标注什么某你之前来过这个岛呀？对，有一年拿了奖学金就过来看了一遍。你在这里先坐一下，我去取车。我以为在过去的记忆里，少有什么值得被标记。时过境迁，不用刻意。酒醒了吗？人生潦草，选择无效，努力太渺小。我刚下飞机。可靠。什么意思啊？他带我看日出。这模棱两可你呀！他还有兄弟没有？挺多的吧，有机会给你介绍啊。开始问你。他们说，如果看到最美的落日和星辰，记忆里要标注什么某时分。他们说，必须有勇气穿过沼泽和丛林，经过了考验的感情才会加分。Oh yes, I know。我知道在飞翔的过程里，罕见的几次觉得有趣。我就眯一会儿。失之交臂，偶尔难以继续。这世界太小，轻而易举的风太容易，毫无新意。你知道我的方式十分遇到你，不管的一切都是我生命的切分。我的呼吸，我的节奏和情绪，看世界的眼神变得无比认真。直到我的血气十分拥抱你。看多久啊？有一会儿了，可以再睡一会儿。刚不睡了，陪你说会话吧，怕让你开车困。好，那我们前面找个地方停一下，休息会儿。饿不饿？不饿，想跟你聊聊天。聊什么？我发现你这个人，就是有的时候还特别会招人。你跟别人
也这么说话吗？你把我当什么人了，姑娘？跟谁都能谈一场吗？自大狂。怎么了？你说，外面都是阴阴的，一会儿我们上山，不会全是雾吧？不会的，太阳一会儿就出来了。你怎么知道？我看了软件。